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。中国作为世界上铁路发展最快的国家之一，在发展铁路的技术上不断的探索，一次又一次的刷新了记录，让世界上的其他国家见识到了中国制造的潜力无限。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的是中国历史上已经建成的最大的火车——大秦火车。这款火车之所以会成为中国最大的火车，就在于它的车长了，因为它光是车身长度就达到了4公里。当然，因为中国需要运输的物资和人力需求实在太大了，车长足够的话，就能运输，加快转运物资，提升运载量。而也是大秦铁路的存在，我国西煤东运的工程才得以顺利进行。从2004年开始，我国开始不断的对大秦铁路的技术进行升级，而到了2014年，经过技术提升的大秦铁路，不管是在速度还是密度、重量等方面都有了新的提升，并且它还成功的组织了3万吨组合实验货车的运行。这款实验货车的编号是55001次，它的动车牵引共有4台，而列车的总长度可以达到3971米，在编组上它更是达到了320辆。正是这么大的编组列车，它可以承载3万吨甚至更多的煤炭运载量。不仅如此，经过技术提升的大秦铁路在搭载方面更加的安全，即使在崇山峻岭之间也不会发生技术事故。而且这款组合列车还准备开展客运计划，这样就能分担着西部地区和客运压力。55001次列车的运行可以称得上中国交通史上的一大工程奇迹。大秦铁路的巨大贡献在于，它沟通了中国东西煤炭的运输。如果没有大秦铁路的话，那么中国1/5的煤炭运送压力就要分担给其他的铁路。不仅如此，现在的大秦铁路也承担着运送焦炭、水泥的任务，在中国的交通史上可以说立下了汗马功劳。因为它年运输量达到了4亿吨，所以小伙伴们可以计算一下，它每年能让咱们中国多少圈呢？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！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